多谢主席哦，各位委员，王院长，各位列席的官员哈，我是咪请王院长。委员长，请备询。王院长你好。对，你好，谢谢。目前忙着在救灾了哈，那你这个时间绑在这边呢、啊？我们也感觉到好像轻重的配置哈，也有一些不安呐、啊，心里面的不安哈。那么我们希望哈能够尽早完成救灾的任务哈。是。那么也希望哈现在失踪的25位啊失踪名单的人员呐、啊、都能够平安归来啊。是，谢谢。那么已经知道的13位。受难啊的这个人员啊，也请他的家属能够节哀啊。那现在重点是这个样子，整个这个事件啊，依你的智慧啊来判断，这个是老天无情啊，或者是官僚无能啊？我觉得强暴雨啊，这是最重要的因素。第二个就是原有。苏花公路的确不堪这种极端气候、极端暴雨的瞬间的冲击，造成很严重的伤害。我想这两个是最重要的原因。当然，后面这个因素，那就关联到我们政府机关对于苏花公路长期以来不能让它维持得更坚固、更可靠、更安全，我们也不能摆脱这样的一个责任跟要求。所以老天也无情，官僚也无能。我觉得我们政府长期以来不能让苏花公路确保它的安全，的确是我们检讨心里会不安的。每一条人命啊都是无价的，是13条人命，政府不应该啊没有任何的表示。到现在为止啊，连一句说对不起啊，我们没有做好，连这一句话我在这儿都讲过的，在这儿都讲过，我不在这儿的时候也讲过啊。您讲的13条人命，包括白云市有9位，我还没有听到政府哪一个官员啊，特别像啊贵为行政院的院长，为了这件事情，虽然说现在救灾啊为首要，但是已经发生了13条人命，25人失踪，哎，一句说。对不起，我们没有做好。你上午没有那么早来，王庭生委员质询的时候，我们已经表达过，再一次表达了啊。所以李委员，我刚刚讲过，我们对苏花公路长期以来没有做好的改善跟维护，我们有不安的。老天无情啊，啊，我们只能够尽力的，但是官僚无能，我们就要就责。官僚无能，我们就要就责。我这一段时间呐、啊，去翻阅了你们的救灾工作汇报，翻阅了你们的这个灾害应变的处置报告的记录，我至少发现到3个地方啊，是官僚无能，应该要负起政府啊的这个责任的。第一点呢、啊，就是。台九线苏花公路啊，并没有依照我们土石流警报发报之后采取的所谓预警性的啊封闭，来避免这一次的这个灾难。你们第一次的这个工作汇报是在10月21号的早上8点了，然后呢，这个早上8点就已经提示了。啊，说可能会有重大的这个土石流啊、山崩啊、啊淹水啊，啊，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那么，一直到10月22号隔天的早上11点，马英九总统去啊视察这个应灾中心、应变中心的时候啊，还特别强调啊，对中横公路要特别注意啊。台九已经出了问题，他那个时候还特别去强调，
中横必须要做必要的管制，以为人车的这个安全啊。那么到了当天10月22号的晚上8点啊，马英九又再次指示啊，因为冷泉路活埋的这个事件啊，造成透露出一个很重要的讯息，说土石流潜势危险的这个地区啊，不是只有在河边，不是只有在沟边，而且这个可能啊，所有山边的部分都危险，那么必须要要求各部会跟这个县市政府要提高警觉，一直到10月23号啊，10月23号，21号发生事故，一直到10月23号，前后经过了2天多的这个时间了、啊。那么在早上啊9点，才由交通部发布的第一个预警性的封闭，就是台24线啊，27K 加600公尺到48K 加500公尺，这个预警性的一个封闭。那么它的理由是说，边坡的这个抗灾性太低，所以必须要为了人车安全预警性的封闭。前后就总统一再要求啊，我想你到那边去开会也一再要求。那么到了10月23号才做了第一件啊公路这个预警性的封闭的管制。你怎么样让我们这个可以相信说没有官僚无能造成无能杀人啊的这个事情呢？第二个问题，土石流的红色警戒发布，这个是有法依据耶，啊，有相关你们内部的管理耶。10月21号8点，你们第一次工作汇报就已经提示必须要注意土石流，啊，那么到了10月21日的这个早上10点，第一次的这个啊防灾委员会的处置的一个报告，那么也再一次这个提醒。这个都是早上的事情，那么到了下午啊，10月21号当天下午的6点20分，第二次你们的工作汇报提出来，毛部长回报啊，说已经有人车受困了。那个时候的这个啊，宜兰的苏澳的降雨量累积的雨量已经高达983毫米，我们的土石流红色警戒的法定值啊，苏澳啊那边的法定值是600，提出来第二次工作汇报，人车已经困在那边了，已经啊被堵住了，甚至这个状况不明。那个时候的这个累计降雨量已经983，你知道我们因应这次的土石流红色警戒的发布什么时候吗？到了21号，就当天的晚上9点30分，才发布第一道的红色警戒。你的红色警戒发布是在人车已经埋掉了，而且埋掉的那个时候已经超过红色警戒法定600毫米的这个累计雨量，实际下的哦。第三个，你在救灾很辛苦，但是你的救灾的体系多混乱你知道吗？多混乱你知道吗？10月21号啊发生之后的当天这个下午6点20分，第二次工作汇报，这个啊毛部长回报人车啊发现有这个被困的这个情况。到了当天的晚上啊9点啊第三次汇报，你亲自下令交通工程组资源调度组全力抢救啊。那么到了10月20号隔天的早上11点，你们的处置汇报，也就是说你们的执行汇报里面说，昨天晚上，也就是说你下令之后啊，连夜开始调动国军47人、特搜队20人、红十字会12人、记者2人前往啊这个搜救。那么目前呢、啊，已经有什么什么国军12人啊，多少人到
啊114K 啊啊多省人道116K 啊，好，你知道到了10月23号已经经过了42个小时又过40分钟，你们的行政院的副院长陈副院长说啊，说为了这次的救灾要统一事权啊，特别指派啊消防署的李副署长作为搜救指挥官。10月21号回报已经人车困在那边，有多少啊国军啊兄弟，然后这个搜救特搜队通通啊开始去，哎，没人在救灾的心，竟然要等到42个小时40分钟后你们才指派前线的搜救指挥官。报告李委，你以上的叙述哈，很多时间上有前后参差，我很扼要的报告啊。第一点，就凭您刚才讲这一段，我很扼要说明。你的资料通通记载在这边，你的解读不一样嘛、啊？后面那个搜救是前面已经进行了402人、32户受困的这都已经解决完毕了，后面那个搜救是指什么呢？院长，是指请你告诉我。创意旅行社的车辆，请你告诉我，你这两样不要把它混到一起，好像我们到了那一天才有陈副院长在42个小时后才去，后面那个搜救是对创意旅行社等失踪没有联系的去搜救，至于前面那个已经在21号晚上7点钟由毛志国部长亲率你刚刚讲的消防署的特搜队还有红十字会的人还有国军还有两位记者他主动愿意同行进行去对32部车辆402人的安排撤回到安全的地方，这两样事是不一样的，我们怎么会42小时以后才去干这些事呢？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很扼要，因为这是关键处，李伟你问的一定是关键，我觉得你目光很锐利，但是你错会了我们的行事的效率。第一，我很扼要的报告，为什么苏花公路没有土石流的那个红色警戒？因为它是唯一的道路，它不是一般的那个水保局管制的土石流。你再这样讲下去的话，不是你再这样讲下去的话，你要负起这13条人命的责任了、啊。不是，我会，你怎么可以说是唯一的道路，然后我就不封让它去送死呢？不是，历年来。不是轻易去封的，不是轻易去封的。我们这次很严谨哦。已经高达报告，那个是后头900多毫米的一个降雨，那个是后头，李伟。所以我说你把它错会了嘛？怎么会错会？当然了，当然你是错会。这个、都是你的汇报里面提供的气象局的资料，哎，那个是往后。我讲的哈，是真正出现灾难的开始。你要从头留意嘛。本次受困车辆。从新城出发，那个时间是9:30到10:30，那个时候根据气象局的资料显示，新城雨量站从8点到10点的时雨量是5毫米以下，所以游览车出发的时候，当地并无明显的降雨，苏花公路自然没有管制通行的必要。好，那第二阶段很重要了，我们在10月21号当天11点降雨量是51毫米，11点的时候51毫米，所以我们看到12点又增加到94毫米，这个时候公路总局就在12:20进行封路的作业，也就是当12点出现瞬间降雨94毫米的标准的时候就封路了，封路以后就没有再进去的了，但是已经在里头的100多辆的包括游览车、私家轿车还有计程车已经进入那个管路的，因为你一边是苏澳一边是，那你为什么刚刚在回答我们委员的时候说你心中一个谜，你现在想要解开这个谜，为什么没有封路？你要查清楚。不是，你简直是在狡辩嘛。我说我要查清楚什么时候封，所有的资料通通在这边，你们没有预先封路，没有事实发布，
啊，这个啊，土石流红色警戒，你后头讲那些救灾过程混乱，你还可以拆开，你后头说这一段是怎么样，那一段是怎么样，李伟，让我们非常遗憾呐、啊。李伟，这个就是老天的无情啊！你后头讲这些可以啊，忍受。你后头官僚和无能根本不能忍受啊！你后头讲这些都是没正确的，都不正确的。我必须要澄清，就是在这上头，我们的同仁什么时候封路很清楚的呀？所以这个我要彻查嘛。我不是只有拿他们的报告。